如果《仙剑奇侠传》的世界是真的，那他一定在望仙谷。我是芝芝，在江西上饶，我终于走进了现实版的仙侠世界。这里的房子全部建在峡谷之中，幽深小巷满是人间烟火，借山而居的民宿消弭了人与自然的距离，隔绝了城市中的一切喧嚣。当日落跌进朝朝星野，望仙谷更加如梦似幻，仿若走进神仙故里。推荐下午两点来，不仅可以看到表演，白天和夜晚的景色都可以同时看到，还有小吃一条街，超值得逛吃逛吃。攻略在这里，这个神仙古镇，你想和谁一起来？